年休赛期最大的交易新闻就是勒布朗詹姆斯去西部。从2003年开始，詹姆斯就一直征战在东部，从自开始的活塞五虎，再到后来的魔兽时期的巅峰魔术凯尔特人三巨头，再到格兰杰的步行者、老鹰五虎、保罗乔治的步行者、猛龙双枪，再到最近兴起的奥拉迪波的步行者、凯尔特人的生力军，詹姆斯把东部球队打散重组，重组又打散。从詹姆斯连续八年打入 NBA 总决赛的壮举，就可以看到东部球队的心情了。终于詹姆斯走了，骑士队也树倒猕猴散，战斗力大打折扣，天赋爆棚的76人，年轻蓬勃的凯尔特人，被欺负多年的猛龙队，他们终于熬出头了。没有了詹姆斯，打入总决赛再也不是梦了。近日凯尔特人球员杰伦布朗隔空挑衅，我太生气了，关于詹姆斯去西部这个消息我真的很不开心，我希望我和我们球队请亲手淘汰掉他的球队的。上个赛季我们只差一点点就做到了，我们新赛季是可以终结掉勒布朗东部统治的。我很讨厌别人说詹姆斯现在走了我们是夺冠热门，就算詹姆斯在东部我们也会冲出去的，我们可以打败勒布朗詹姆斯的。此言一出立马引起了热议，网友纷纷调侃布朗，詹姆斯在的时候也没见你这样说了，你可以去西部去淘汰詹姆斯的。詹姆斯的东部统治力真的不是说说而已，强如安东尼、乔治、格兰杰怎么样，强如猛龙兄弟又如何？小伙子你还是太年轻了，詹姆斯有多恐怖你要多问问前辈啊，你的队友霍福德或许会告诉你更多的故事呢。谢谢大家的阅读，谢谢大家的关注。